大家好，我是佩珍，欢迎收看《生活快易通》。随着这个医疗的科技的进步呢，现在我们国人的平均寿命可以说是越来越延长喽。但是在这个值得高兴的同时呢，却发现心脏病的发生率却是逐年的提高。那很多人觉得说：“哎呦，我有心悸啊，有点心律不整，哎，这就是先天的。”但事实上呢，有一些我们生活上忽略的，像是牙周病啊，或者是你可能手麻啊，脚痛啊，其实它有可能是心脏病发生的一个征兆哦。今天呢，我们请到两位专家来到现场，告诉我们要如何呢，用中西医联手来护心。我们首先来介绍是星光医院心脏内科医师洪慧峰洪医师。你好，大家好。继续我们来介绍是立身中医诊所的院长陈望泉陈院长。主持人好，所有的观众朋友大家好。所以今天呢，我们就是用中西医的方式联手来够力的行踪，对对。那其实很刚刚这个我们有得到那个数据哦，就是说一年呢，这个有1700多万人是死于心脏病，然后在台湾是每半小时就有一个人死于心脏病，很恐怖哎。其实哈，这应该这么说，其实。这中间这数据有些很吊诡的地方，像美国哈，他们的数据，他们是每年大概心脏病，原来是他们一直很多年很多年都是心脏病都是第一大死因，可在最近十年中间，他们逐渐开始下降，就是他们开始逐渐的每年的死亡率都逐渐在下降，台湾呢，以前心脏病的人还没有那么多，在十几年前大概是第四位的十大死因第四位，那大概逐渐升到第二位，那最近大概都是一直维持第二位，然后就是一路还在提升，所以一个美国在逐渐下降，可是我们在逐年提升，所以中间还有很多我们可以值得努力的地方啊。反而人家是已经是就是慢慢的往后，就是因为这个心脏病的死亡。那我们是从以前第三名，2007年以前是排名第三，现在已经排名第二了。第二，而且还在数字还在越来越多，所以蛮伤脑筋的。对，那为什么会这样子？我们以台湾来讲好了。台湾来说哈，大概牵涉的因素很多。当然，第一个是人口老化了，人如果越因为心脏病，尤其是冠状动脉性心脏病，它基本上是一种老化的疾病。年纪越来越大，它得冠状动脉心脏病的人越来越多，所以人口老化是第一个最重要的因素。那第二个呢？还有我们现在目前就是大家又越来越不动啊，然后每天都是沙发马铃薯啊，通常坐在那边不动，吃得越来越好，然后运动越来越少。那这种心脏病冠状动脉性心脏病的机会就越来越高，所以蛮伤脑筋，尤其压力越来越大，所以压力也会影响一堆问题，全部通都合在一起，所以我们的所以这些带我们心脏科医生大概都应该要多努力一下了。对，因为如果说这幸福指数降低的话，也是会影响到我们的心情，是没错，心情是会影响到心脏。所以刚刚特别讲到说啊，我们以前都会觉得心脏病这种是老人或者是呢有遗传性的先天性的，事实上连牙周病都跟心脏病有关系，他们的关联是在哪里？这些有些很好玩的一些研究，他们就是刚开始他是先是一些大规模的一些研究，他们就发现如果你牙周病越厉害，就你心脏病的机会就越高。但这个就我们就要稍微讲一下它的原理了。那我们心脏好，尤其我们最关心的从那个大概都是冠状动脉性心脏病，那冠心症呢就是心脏的冠状动脉，也就是我们看一下这个图形哈。今天这颗心还蛮大的，这颗是我们的我从星光拿来的破碎的心，这个破掉了。 OK， 那个各位可以看一下这边这个笔 OK， 好，这个笔更棒。OK， 那这个哈，这边红色这个是冠状动脉，这是冠状动脉，所以我们其实心脏好，这一整个心脏它本身也穿一个丁字裤，前面然后右边跟左边，它像是一个丁字裤，真的是像一个三角形。那这个心脏的冠状动脉呢，它负责供应心脏的肌肉，所以万一你这个冠状动脉里面如果万一有塞到的话，血流不能过去了，就等于说路它血应该要负责供应整个的肌肉，但万一这条路堵在这个地方了，那堵在这个地方血流就过不去，后面肌肉就会缺血。那如果有一天，如果万一这个血管完全堵到了，后面这块肌肉会突然整个坏死，那这就叫心肌梗塞。所以心肌梗塞，所以这个一切的重点大概都在你的血管壁，血管的因素。那这个血管壁当然第一个，它血管壁为什么会变差呢？牵涉到两个因素。第一个因素呢，大概就是我们的动脉硬化，就是三高啊，那个血压、血糖、胆固醇会让动脉硬化越来越厉害。那还有第二个，当它发炎的时候，它就会突然让这边就等于说它好像奶油融化了一样，它原来还好的，它突然
会发生一些状况。所以对不起，牙周病为什么扯到这个东西？对，因为牙周病它是我们牙齿，其实我们牙齿嘴巴里面细菌很多，那个细菌很多，尤其在牙周，如果你有牙周病的话，在牙周的牙龈的那附近，那个细菌也非常的多。那细菌它会顺着我们的伤口，然后会进到血液里面，然后会造成一些发炎的指数。那这些发炎的很多细菌也会跑过来，还有一些发炎的一些东西会跑过来，会刺激到这里，然后让这边产生发炎。所以原来如果这边动脉硬化已经很硬了，那它会产生它一些变化病变，然后造成一个心肌梗塞。所以牙周病就是这边调查是说，这牙周病的人得心脏率的心脏病的几率是没有牙周病的两倍耶。哎，是的，就是它容易发炎，就对，一发炎就造成这个你说冠状动脉就会阻塞，是的，是不是？当然这中间还有好多好多研究，有的研究说有关系，有的研究说没有关系，但基本上大概就是倾向于比较，可能还是比较倾向于有关系。所以有时候我们会建议说，尤其是牙周病的人哈，就是如果当你牙齿不好的时候，你务必要注意这个，不要把它掉以轻心，不要说你只是牙齿掉光了不起，我再换假牙就好了，装假牙。但是实际上牙周病，如果说你没有好好弄的话，最重要是它的细菌，那细菌它会造成身体很多很多的不好。所以不只是心脏而已，对不对？其实影响到全身的健康。没错，没错。所以我们都没有把这个牙周病跟这个心脏病做这么，其实它很紧密的连结就对了。那另外就是说，很多人会觉得，很多人心肌梗塞啊，或者是突然心脏病发作，其实很多时候是因为情绪上面的影响。是。那其实美国也有很多的这个有关心理因素来导致这个心脏病的调查。是。所以他心情不好，或者是一直呈现一种悲伤的心情的时候，也会产生心脏病的发生。是。院长要不要？当然这个会了。尤其我们人呢、啊，在生活过程当中，那么七情当然会有啊。尤其在中医的领域里面，特别提到就喜怒忧思悲恐惊。那我以前呢，始终有人讲说，在生气的时候哈，那我说我有的气死去，闽南语讲我有的气死，为什么气那也死啊？后来我当了医生以后，发现有很多我们的心脏科的朋友，他说真的，我看过哈，很多是被气死，因为一生气的过程当中，第一个。你的那个心率啊会不整，然后甚至你原来已经有心脏相关的动脉硬化，然后自己还不知道，这一生气之下血压一飙高，那你心脏的这个跳动次数、输出量啊或者心率的不整，就造成临死状况，真的就死了。死了以后，那有以前当然这个医学没这么发达，那现在医学比较发达的时候，有些说是不是现在有些检察官说这个到底是怎么死的啦？是不是被用毒药啊或什么？有些人就是生理解剖，发现他真的就是那被气死了，就是因为太气了，生气，因为他最主要是这个动脉本身就有硬化，所以我们常常讲说情绪的管理非常重要。刚刚也我们的这个洪主任也特别提到，就是说由心脏的这种疾病发生是非常突然，但是原因密密麻麻非常的多，那你刚好你个人的这个体质、个人的身体状况在某个时候也许刚好巧合，你就有可能发生。所以说情绪的管理非常重要，所以我常常强调，有些人说你应该要近人情一点，我常常讲的就是说人啊，爱的时候不必很深爱，爱到你死我活，结果到最后万一有一个情感上的挫折，那就产生很大的这个冲击哦。第二个当然就是说，恨呢、不必深恨了，就是说心情要把它保持的比较平稳一点了。这个也是很多佛家在讲的，就调养自己的心情，修身养性，修心还要修心。你让心脏的这个功能好，不会造成这方面的问题。所以根据这个医学很多的统计啊，真的情绪的这个问题管理不好，对于心脏疾病发生的频率，他们做过统计啊，如果一天呢发脾气5次的人得心脏的比例啊高过5倍。所以他们就有时候会觉得说，哇，这个发生的比例非常高，所以这个情绪的管理我倒是觉得非常的重要。我再补充一下哈，其实那个还有一个，最近我们是世界杯足球赛嘛，对，那德国他有个很好玩的一个研究，他就说哈，他说在德国杯世界，就他当时在德国做世界杯的时候，他就发现只要德国队出赛的时候，他心脏病的死亡率增高2.8倍。对 ，OK， 心脏病跟心肌梗塞就增高2.83倍。所以那个是
情绪太激动，太激动了。那其实这是德国人，他们是世界杯，是他们的世界杯。那对台湾人来说，台湾的世界杯是什么？常是总统选举。对，看到总统选举，气到心肌梗塞。对。所以我已经有四个病人哈，就是每次看到那个有四个病人，就是每次那个蓝色绿色都一样，反正就是看到气到心肌梗塞。所以理论上哈，就是用说的很简单了啊，放轻松，不要看，就尽量放轻松，一切。天下太平。对，其实如果可以一直锁定我们节目，锁定我们人间卫视，一定不会有这个问题。看到我们都很开心，很放松，而且很健康，对不对？何必这么激动？而且这个情绪的管理是现在大家都一直，应该是说大家现在很重视的。我们不要一直被这很多的媒体啊，或者是报道啊，或互相的这个影响。对不对？因为有时候真的，人家可能气两秒钟，你还要给人家气十分钟。对，有时候就是边要画秀一郎，你知道吗？特别激动。那其实环境也是会影响的。我们刚刚讲是比较属于情绪上的，那环境也会影响到我们的心脏的保养的部分哦。等一下休息回来呢，我们再来请教两位医师。欢迎回来。今天呢，我们要聊聊就是我们的心脏啦。大家都不想要得心脏病，也不想要每天心情郁闷、郁卒，然后心光get鬼球这样子很不开心。除了心情放轻松之外呢，要保养我们的心脏。但是如果环境上面影响的话，可能就不是我们能控制的。那有新英格兰医学期刊就有一个研究表示说，空气品质呢是心血管疾病风险的一个强烈指标，而且住在空气污染比较严重的地方的女性的心脏病和中风的风险很高哦。这为什么？空气污染跟心脏有关系，因为我们直接的联想是空气污染应该是跟肺部，那空气污染连心脏也会影响到。那个其实哈，这个你就可以把它先拉到另外一边，我们先拉抽烟。那刚才抽烟的时候，我们大概是花了很多医学界花了很多力气才证实抽烟对心脏不好。到后来我们又花了很多力气是二手烟对心脏也不好。所以其实现在空气污染，你可以把这个同一个观念，就同样的一样的拉到那个心脏来。所以就是当你空气环境那些不好的时候，一样任何一个影响都是很大。那这个东西有些研究我们已经出来，那还有一些研究，那我们还可以用一些引申。举例来说，我们还有一些发现，就是说在台湾的话，因为我们常常是家庭主妇，有时候炒菜啊、油烟，那些油烟它一样也是二手。那如果尤其像我们的话，有时候我们家里如果香有拜香跟那些，你要特别注意你的那个你要把引申，这不是光看你空气不好就这样。所以务必要记得，当自己在家里拜拜或有香或有那些的时候，务必窗门要打开，一定要通风良好，不要在那边整天通在那二十人，这也是很危险的。对，因为其实这本书里面就有讲，就是说风水不好也会得心脏病这件事。我讲真的，我去，因为我另外一个节目，我看了很多人的家里，我看了很多风水。那其实有一些家里真的，一进去，真的那个，我不用当老师，我都可以感觉出他家的空气很差，可能不通风，这是第一个。然后你就觉得不舒服，进去就头晕。再来一次，我发现有拜拜有按神桌的家庭，你会发现那神桌在那边，当然就是很庄严，可是。那个天花板啊，或者是那个那个案桌柱子，对，都是卡了一层油嘛。那我就在想说，这个油烟久了在墙壁掉那么严重，掉一层这样厚厚的油，我们每天吸它不会对我们造成影响吗？事实上是这样的，刚刚我们洪医师也特别提到了，就这个些油烟就好像你抽香烟一样，会造成身体上很多的问题。那当然，它就第一个，你刚刚特别提到，就是说看到风水。其实我们讲风水是说你空气也没有流通啊。那所以我们现在一直在很多人的，你看一下，我们也在这个心脏病，尤其在临床上，但是个案上了，你发现说这个居住的，我们看说你住哪里，为什么要地址，为什么看你住的环境，看说哦，那个这个比例啊，都市生活。比例的就比那个乡下生活的高，那原因在，当然这个有些人就
就会另外一个解释，说都市生活面临的压力大，压力比较大，经济压力大等等，啊，到乡村地区啦，或是比较原住民住的地方，哇，那空气的流通都非常好。嗯，所以你刚刚提到，就是说有相关的空气不好，说女性朋友哦，因为你要炒菜什么。不过我现在发现了，不要讲别人，像我自己的太太，她现在炒菜都要带我们的 N95，不是 N95，这个外科口罩哈，然后来炒菜。哎，我觉得她有概念的，她说我不要为让你活，我要活得快乐。不然到时候她吸入很多，所以人家有些女性朋友也非常在乎，说哎，我在家里做一个家庭主妇，我也要让这个空气非常的流通，然后让你活，我们大家活得都很快乐。所以空气流通非常重要，因为这个会循环以后，然后紧接着就跟了我们的这个维系循环，跟了心脏的循环有很大的关联存在。所以我们当然还是建议说，为什么到最后说啊，你不要老是关的这个密闭式。不过我们现在豪宅大楼都采取那个中央空调系统，那通通都不开。不过人家现在啊，有一些国外哈，尤其在日本地区，它这个空，它东京也好的，或是新宿，它也是很复杂的地区，可是人家它有一个方式，他就是说装了中央空调系统以后，他还叫换气的，还有就像我们医院好像这个叫这个有这个系统啊，做的比较好一点的。所以现在的居家环境已经开始走向要让这个空气比较新鲜，生活品质比较好。其实我觉得哈，在这边比较值得注意的是，那个因为炒菜毕竟是只有短时间的，那比较担心的是，有时候我们真的焚香反而是真的是一个，尤其如果说你是冷气房，你又焚香，如果你又选了一个线香，那这时候有时候真的是很那个很伤脑筋的问题，所以必须要自己发挥自己的智慧，要想办法，你的那个冷气房。那还是你现象地方，你就或者是你就想办法要自己，因为每个人带的都不一样，对，至少要通风，这个很重要啊，或者是用现在比较环保科学的方法来做祭拜，是，对不对？其实也是一个选择。好，那其实心脏就是我们人的一个什么马达，对不对？很重要啊。那它一定有一些警讯，如果它不舒服的时候，它一定会让你有一个感觉哈，有一些征兆的。所以我们就来看看五个心脏病发作的红色警讯是什么。好，如果到了譬如说呼吸困难、恶心、呕吐、大量冒汗。哎，这感觉有时候是好像是中暑啊，或者是吃坏肚子，也有这种症状啊。那个其实应该这么说哈，常常有时候很多症状都会混在一起。是。像举例来说哈，心脏病发作，你常常会呼吸困难。但是反过来，呼吸困难不见得是心脏病发作，所以这有很多东西大家要弄清楚。举例来说，像我们平常说喘，你心脏病绝对会喘。对。肺不好也会喘。贫血也会喘。那太胖了也会喘，太瘦也会喘，脑神经衰弱也会喘，迁就运动也会喘，还有一大堆问题都会喘，紧张也会看到对好多东西，看到美女也会喘不过气来。OK， 这些在各式各样大家都会喘，所以有时候是这样，心脏病发作会喘，但喘你不要全部都把它当作心脏病、但跟心脏病比较相关的喘，那比较有时候它除了这个喘以外，那常常还会恶心呕吐。那但是恶心呕吐也是一样，恶心呕吐心脏病常常会恶心呕吐，但是恶心呕吐也可以是肠胃道的问题，就是说胃发炎啊或什么这些。但是简单的说一件事，最典型的心脏病就通常是胸口正中胸口会闷或紧或胀或痛，然后常常会呼吸困难，然后又合并恶心又呕吐，然后还会合并冒汗，那常这种是冒冷汗。那所以这些当出现的时候，你大概通常我们，因为我们刚说的是各式各样的疾病，它都会同样一个表现，但是呢，通常是第一个先要把我们用排除法，先把最危险的先排除掉，所以你要先把心脏病先排除掉，要证实不是心脏病，我们再来做其他。OK。所以有这些现象的时候，那就尽快就医，尤其最主要你要可能先从心脏科着手，先这边。那但是有一些像这边疼痛哈。心脏病的疼痛有些特色，它通常好都是在正中央，然后你一根手指比不出来。那大部分那个这中间又分成两种心脏病，一种是急性心肌梗塞的心脏病，它突然发作，持续时间会很久，那持续可能会半小时以上。那还有一种是叫做我们平常叫心绞痛，那心绞痛就是胸口闷啊，然后一走路、一爬楼梯、一运动就会难受，一休息就会好，每次1分钟到15分钟。一走路就难受，一休息就好，然后那种是一种压迫感，像大象或石头压在胸口的感觉，一走路就难受，一休息就好，那就比较就八九不离十，很可能就心脏病。
所以只要其实哈、哦、简单的方式，当你觉得胸口不舒服的时候，你找一下心脏科看一看吧。然后这最简单的方式。对呀、啊，你都已经在那边呼吸困难，又恶心又呕吐又冒汗，还不去看医生，也很奇怪，是的，对不对？我觉得刚刚洪医师讲的这个很有道理的、嗯，比如说你的疼痛哈，尤其我们在中医啊，有的经络穴哈，那他刚刚讲说在左肩的左手臂，我们的手太肺的心经就是从这心脏这样循环到这个地方，经络就是这个这几指，那所以说你的肩痛哦，这边下颚疼痛。哦，那整个我们都会建议说，哎，你看一下你的舌头伸出来，还有瘀紫色，比如是像我们的粉红色，很正常的色、哦、啊。然后瘀紫色代表好像有缺氧的情形。你说舌头变成舌头伸出来以后、哦 okay、的颜色哦，就是那个紫色，偏紫色，紫色哦、就暗紫色。暗紫色就是我们如果血液很好，就是粉红色的这种啊。那、哦、它如果说暗紫色，舌头啊把它伸上来，哇，舌下两条那个静脉哈、哦，又很充血啊，还有很多的瘀点。那大部分的年纪差不多四五十岁的频率比较高，那这个如果说有这样情况，我们就说，哎，你这个可能就是心脏的血管相关疾病。那我们当然了，我像我都会要在转介啊，说这个啊心脏科你再做一个详细检查，说，哎，果然没有错，就是。所以在中医里面，他说，哎，这个心脏的所瘫会。所太阴的这个心经呢，所少阴心经呢，走到这个地方，原来是跟心脏有很大的关联存在，刚好跟我们所要诊断有相关的，怀疑他有这方面的问题，你不妨做个检查，那就保障你的生命。对，所以其实中西的这个。观察的方法不一样，但是其实最终都还是发现了问题的这个症结，就可以去做治疗，对不对、嗯？而且还有为什么会有上腹部疼痛的这个症状呢？哦，那个心脏病的痛哈，它不见得是光是痛在那胸口、嗯，就像那个我们刚像院长说的哈，我们通常痛可以痛胸口，我还有个病人哈，是每次痛下巴。就是下巴，那又能是一个牙根的痛，就是觉得这边痛、嗯。但他的一个特色都走路或爬楼梯都就痛。我还有个病人，他甚至他痛的时候就走路的时候耳朵就痛，一走路耳朵就痛，一休息就好。那还有的人他会痛到各式各样，因为他我们叫做那个就是转移痛，他可以痛在左肩，手的内侧，左手内侧，下巴、耳朵、上腹大概都是。那但是，所以像这些大概，但是上腹痛很多啊，胃痛啊，什么都会啊。所以最重要跟心脏病比较相关的这一类的痛，它有几个特色。最重要的特色就是一走路就更痛，一休息就好，一分到十五分，大概走路难受，休息会好，一分到十五分就比较像心脏。所以如果说你一发现你自己有这个问题，只要在走路、爬楼梯，你就是痛，但是休息的时候就好了，就是一个很明显的心脏病的征兆。对，好，那我们等一下休息回来，再看看还有没有什么其他我们可以注意到的方法。欢迎回来，今天呢，我们来关心我们的心脏哦。那是男工做郎那种大细心啦，为什么不公平呢？连男生女生哦得心脏病的几率啊，跟症状都不一样哎，不是大家都一样一颗心吗？那个这是应该我们男生说不公平的，因为女生哈平均比男生大概命更长，然后女生比男生得心脏病的时间晚十年，所以我们都说是女性荷尔蒙在保护她。但是女生得心脏病的时间比男生晚。但他得的症状也不太一样。那男生最典型的大概就是我们刚刚说典型性心绞痛，一走路就会闷啊或痛。那可是呢，女生常常她就是以喘，或者有时候消化不良，有时候甚至于睡不好，会以这些来表现。所以，但是这种我们整天都睡不好或什么的，那就是心脏病吗？所以女生有时候真的很困难，在诊断上也比较难。对，而且不是这个更年期妇女也比较容易就是睡不好啊，或者一些更年期的症状。是，她就什么样的症状，她就是当。所以女生来说哈，她有时候症状，因为她不是非常的典型，就是非常非常的糊，就是你根本搞不清楚。所以那我们会建议说，女生在什么时候要特别注意？第一个，你知道危险因子越高，你大家要越注意。那危险因子包括，就还是再回过头来再强调一下哈，就是血压、血糖、胆固醇，还有你家族的遗传，
如果家里面遗传，如果说是那个父母亲有心肌梗塞或猝死，尤其越年轻越心肌梗塞或猝死，你越要注意。那另外就是肥胖、抽烟、欠缺运动，这些就是三高、肥胖、欠缺运动这些因子越多，然后你有些怪怪的症状，就看一看吧。感觉就讲很多样，大家随便都要中好几样的样子。对啊，因为所以刚刚洪医师也特别提到，因为到了更年期，如果我们以前一些的统计哈，像发生高血压的情形，如果平常三个男孩子会发生有高血压的这个状况，女孩子到更年期以后才会有比例哈，一比一，要不然就3:1，有三个男孩子只有一个女孩子，所以说女人就比较幸福啊，对，所以我在讲女性当然有一些症状，然后忍受性也比较高，所以被发现的情形会比较慢一点。那如果我们由这个来看的话，所以男孩子比较早死的是有原因的，76.7吧，对不对？所以说你看女性随便这样活都要80几岁了。我们有比较这个，我觉得女生也比较会重视一个保养啦，平均上来讲，就是大概论上女生比较会注重自己的身体健康，而且还有女生比较拼，女生哈还会她比较会积极求医。对，那女生当她生病之后，她常常会比较会去看医生。那男生呢说，这干我先没管他。对啊，这个洪医师讲，心痛了，看已经更小。对，不对？这个洪医师讲非常有道理。女孩子，你刚才讲你现在状况是怎么？医生的指示哈，或者是嘱咐啊，他都会照做。男孩子刚刚他讲，刚完呢，刚才讲是我你讲要严重，对不对 ？Tiki，那就很容易发生事情。确实有这样，社会的形态有这种状况。对了，那当然男生也是，的确是现在大家都双薪家庭啦，大家工作压力都差不多，但是男生普遍上来讲的承受的压力是感觉好像更大的，所以男生要好不好？当我们这个靠山，要更重视自己的健康。那这个心脏病的这个发作，有没有一个比如说比较容易发生的时间？有啊。所以我们刚刚不是先讲第一个是世界杯的时候，特别会很激动、很紧张的时候，选举的时候。对，其实哈，大部分的发作时间，那个我们可以看一下这边有一些图哈。那人家研究说，吃完大餐之后，因为吃完大餐的时候，我们血液在基本上都去我们的肠胃去了，是，所以心脏相对比较缺血。那还有用力的时候，还有激烈运动的时候，压力大、太紧张或作息乱的时候，然后通常在清晨。那我们先把上面几个拉在一起再看。那简单来说，这些大概都是一个激动的状况。等一下，到底上大号要多用力才的？便秘啊，你如果便秘啊，肠胃道蠕动不良啊，啊，你太是这样会这么严重到心脏病发作？你本身就有心血管相关疾病，就这个发生的情形就比例比较高了。就要很大力吧，对，这是真的很大力。所以我们像我们如果心肌梗塞的病人哈，如果说在住在加护病房里面，他如果3天没有大便，我们就会把住院医师抓过来骂一顿，你是在干什么？那因为这时候我们通常都会加软便剂，我们情愿大便稍微有点拉肚子，稍微有点稀都无所谓。但是如果说3天连续，因为他第3天他要把那个硬的大便要解出来的时候，一用力大号，不然他心肌梗塞状况变得更厉害。所以这些大都是等于说，一个用力的状况。好，那什么叫异常的激烈运动？异常激烈运动就是它有个研究很好玩，它研究它比较三种状况。第一种是从来不运动的沙发马铃薯，那第二种是平常规则运动的人，第三种是平常不运动，临时突然想起来说，这个礼拜天我们来去那个骑脚踏车，我们骑到淡水还骑到哪里去，突然的临时的运动，就发现反而危险性最高的是临时运动的人。所以你如果说平常没运动，你想要规则运动，拜托你慢慢来，慢慢先从散步开始，一个礼拜再快一点，再一个礼拜逐渐增加到你体能可以受得了，你再去运动。不然你这个突然一下来一个剧烈运动，或者有人就是，这个平常通通在每天熬夜，然后对熬夜，然后就是每天做上班族，然后没事去跟人家报名个3铁嘛，对对对，然后他照片出来之后，他一个人脸色惨白，嘴唇发紫，然后一看那照片说，这个人是发生什么事？就是我妹婿啊，平常没运动，去跟人家参加3铁，后来整个所有的照片大家都红润，气色很好，都完成了那个3铁很开心，就他一个人让很惨。这个女性朋友要特别注意，很多女性朋友啊，我们如果医生跟她讲说你要开始运动，刚刚洪医生讲说
渐进式，有些好，我开始要学有氧运动，或是那个你们的很多的那个相关的运动，他一下子去了高难度的了，这个都做了，结果反而增加心脏的负担，确实是一定要渐进式的。不过我们很多台湾人就有一种形象，你不动则已，一动说我要做到流汗，然后爬山。比如说有些人我说啊，你就慢慢渐进式，山上空气好，他说好。哦，比如说爬那个内湖的中永山，一下上去下不来，脚下来脚都发抖，然后再来就更惨，因为回来之后就腿腿呀，然后就又一个礼拜不能运动，然后想到下次要再去又怕，反而是一个不好的那个循环，所以就渐进式慢慢来啊、哦，然后是要动，但是不要那么激烈，不要那么暴冲。那所以这个就牵涉到这下面的另外一个发生的时间哈，经常发生。那其实发生在早上，尤其在清晨特别会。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平常哈，大概我们平常人也是人，像是一辆车一样，也是有油门跟刹车。那平常油门就是我们交感神经，就是等于说我们平常在运动，白天的时候我们就靠踩油门，然后就动。那晚上的时候我们就踩刹车，那刹车的时候就好好休息。所以我们白天的血压跟晚上的血压，睡着以后的血压是完全不一样。睡着的时候大概会平均会低10到15%，就是你大概会降下来。但在清晨的时候是交班的时候，就是你刚刚吹了油门，刹车还没松，所以有时候会形容，尤其你如果说你的那个，如果你的那个闹钟又是稍微特别响的话，那就叫做你踩着油门，有时候你刹车还没松，那就是叫什么甩尾过弯，那个头文字 D， 然后那种，那所以这时候特别容易出状况，所以在清晨。那另外还有一个，在冬天天气比较冷的时候也是一样，天气冷的时候人的也是交感神经发作，也是像拼命踩油门，然后你又一下冷一下热，这些都容易出状况。对，因为我知道这个季节啦，就冬天的时候，好像也是很多人就会过不了啊，这个心脏病猝死的高峰。那不过现在也要注意，现在冷气，我们现在很多人的夏天呢、哦，外面37度根本没有，然后突然间呢，我说哦，赶快去量一下，啪一下进到19度的这个房间，哇，那你这个心脏也是要。所以这个时候要先呢，要做一个在那个交接的地方啊，稍微不要一下子要量，心凉鼻透亏，马上就是心静自然凉，心的都不动了，以后你就走了，就凉了，心静自然凉。对，就你说不是一觉好眠，是一直长眠，对对对对，所以要注意，就对。对。哦，所以可是现在夏天。就是大家都是在冷气房里面啊，没有错啊。但是如果你现在要走出去就是真的就是30几度，所以要稍微，你如果假设有心脏血管疾病的，对这一方面要自己要比较注重一点，比较重视这个温度的变化。哦，就是要稍微敏感一点。那天我出去玩的时候，就是在那个哇，外面热到不行，37度。对。然后突然旁边那个店家就很凉。然后我太太就跟我说：“我们赶紧去吹个凉。”那一进去好冷，然后一出来又好热。对。然后我们再走一段路，然后开始流汗说：“我们再换一家，然后再走进去，然后走进去又好凉。”然后就是，哇，这样真的三温暖，那不知道会造成什么结果。对啊，我都觉得我们现在人都不太正常哎。是。说真的哦，因为现在天气真的大白天已经不太能真的走在路上了。是。好，那变成就是躲在冷气房里面，可是这样身体的那个好像调节温度的能力就变很差。对啊。所以也许哈，也许是你要么就在冷气房，你就乖乖在冷气房，你不要一直换来换去，一直换有时候比较容易出状况。所以像上班族朋友，中午出去外面吃饭，中午最热的时候，对不对？买便当或是出去的时候，也是记得，对不对？先让自己这个适应一下那个温差。好，反正心脏就是我们天天要保养的。休息一下呢，回来我们继续来了解更多。其实心脏病很多种类，好复杂，回来再来聊。欢迎回来，今天呢，我们有中西两位这个心脏科权威啊，两位医师来到现场，要教我们怎么样来护心。那其实呢，
平常就是做保养，然后很多生活的习惯也要养成。那其实我们心脏病有分很多种，我们常听到人家讲说，每次要玩那个剧烈的游戏的时候，就说哦，我有心脏病，我不能玩，或者是去鬼屋，哦，我有心脏病，会也不能玩。就是心脏病被广泛的在拿来用了，但是它的种类是真有几种，我们大概了解一下。哇，那个种类很多。那基本上我们可以把它分成，有时这个问题有点难，那有点像说我们说，引擎坏了有几种。那或者是汽车坏了有几种，那我们可以先看一下，那最常见的我们叫冠状动脉性心脏病，就是我们刚刚提的这个，就是那个丁字裤的，对，丁字裤，我把这个说一下这样OK， 血管出问题，有时候我们会，这是等于水路出问题，这是大概第一个，那但是心脏这个等于说是水管，那还有第二类，这是大概第一大类，我们叫做狭心症，或者就是冠状动脉性心脏病，这是第一大类，非常常见。第二大类是心律不整，那心律不整呢，我们心脏另外还有个电气系统，那电气系统我看看，这里面电气系统大概 OK， 电气系统可能看不到，OK， 我这样说好了哈，心脏里面还有很多瓣膜，有插电哦，心脏它上面有个发电所，大概在这个地方，然后发电所，然后传到变电站，然后再传下来，那再传下来，所以它等于说发电所变电再传下来，所以在这个电路的中间任何地方出问题，它都会有问题，所以它可以是电路发电所的问题，可以是变电站的问题，可以是在下面乱发电的问题，所以这叫心律不整。所以前面那个是水管的问题，那这个是电路的问题。那第三个问题呢，就是瓣膜的问题。就这边我们有一个一个门，我们正常血从这边过来，从到这个经过这个门再出去，所以它中间每一个的关卡，它每一个关就是山海关什么关，那它这些就是它的瓣膜。那瓣膜它有时候，譬如说瓣膜打不开了，这个山海关打不开了，那就是瓣膜的问题，狭窄。那还有时候它瓣膜关不紧，就血过去之后会回来，那叫闭锁不全。那么最常见的，最常听到就二尖瓣脱垂，对，年轻女生最容易发生的就在这里。那它是瓣膜相对来说太长，它关起来会有点扭到，那有人就会痛，有人会跳，有人会喘，那症状不一样，但是大部分的人都没有什么特别状况，这是瓣膜的问题。就是这样，那个瓣膜脱垂。OK， 瓣膜脱垂，只要规则运动，它症状就可以减少，但就没有什么特别的问题。那另外还有一些呢，那还有一些别的问题呢，就是说，那除了这些瓣膜的问题，那还有的人是心脏的肌肉出问题。那肌肉呢，就可以是收缩不好，那就是心脏衰竭喽。那还有的是肌肉太厚啊，或什么那些，还有零零总总一大堆。但我刚刚讲的是比较常见的一些心脏的状况。而且就是像心律不整啊，或者是心脏瓣膜脱垂这种，就是我们都很常听到的。是的。但是它到会猝死的这个几率应该是很低吧？哦，那个要看你的严重程度。那猝死最常见的还是跟心脏病，跟心律不整，或者心脏的肌肉这些比较相关。那最常见的大概就是心肌梗塞咯。那还有的就是心律不整，突然发生心律不整。所以有时候猝死之前，有时候它会有些蛛丝马迹。就是说，譬如说你家族如果遗传有人突然猝死，或者你危险因素很高，那你可能要注意。或者是当你的常常会心脏乱跳，那你最好是找医生看一看，抓一下你到底有没有这些危险因子。了解。那如果说今天真的心脏病发作的话，有没有方法是可以自救的？因为我们刚这个你看我有点很多种，对不对？因为这有点犹豫，因为它有很多种，要看你是哪一种心脏病。对啊，因为那所以第问题真的很大，这个难场。突然看到一个人心脏病发作，我们在旁边也不知道怎么办。那他如果自己一个人在家里怎么办？是在医疗上哈，我们有时候你说在这就在急诊室，有时候他突然发作，有时候医生也要很敏锐的要去那个。但最起码如果说他已经如果真的是有休克什么，最起码你要去就按压，把他做一个刺激，让他不要有这种状况，这个是最基本的。但是如果那你当然旁边会有人的，如果说你自己躺下去了或者什么，这个是为什么在那个爬山的患者当那个旅客当中呢，或是在郊外很多地区他自己又疏忽掉心脏了，所以临时状况发生的情形就特别多。所以刚才有提到说你说要去坐那个云霄飞车啊，他写着有心脏疾病的时候你不能搭啦，或什么，你不要说他，我还曾经的搭那个快速的，然后我看到原来还没那么怕，结果因为看到人都生锈，
以前我们有一些的认为叫做生锈，哇，那再快一下，哦，我就真的下来了。我自己说，我怀疑是我是嘴下，因为是因为生锈让我恐惧。所以你是因为那个云霄飞车有生锈，你才害怕？对啊，本来我还好，下来看到那哇，开始心悸，因为我想说还好我现在还在，所以说这个哈，因为这个是呢，你说要问任何一个人也一样，你说心脏病突然发作，除非就真的他以前有做了相关的，我们现在不是有些健康的这个护照一样，是你要带着，比如你有什么疾病，然后再吃什么药啊，这个非常重要啊。没有，但是有时候心脏病突发的状况，通通都是之前都不知道，所以说这个蛮难的。另外还有一个哈，你心脏病发作，你要看大发作、小发作，你是心脏心肌梗塞的发作，你是。那如果是心肌梗塞胸口痛的发作，那是尽快你先吃几颗阿司匹林，赶快尽快就医，越每一分钟每一秒钟都很重要，这是心脏病的发那个心肌梗塞的发作。那它的发作你直接倒下去，对，那这时候你也处理不了什么，但是你当时如果说有一点点的稍微有点感觉，有时候咳嗽有时候会稍微有点帮助，但你那时候还不太能够，如果真的很严重的话，你大概没有办法继续咳下去。那自己赶快一直咳嗽，对，那时候咳嗽，那时候有的人会稍微改善。那如果说还有另外一种发作是昏倒，那如果说你是要昏倒，就是你觉得头很晕的时候，你不要再硬撑，赶快先头低脚高，头放下来。如果你真的要躺下来的时候，有时候你先记得头侧一边，头侧一边，大概就记得，如果你说侧躺就对了，侧躺，那脚高是什么意思？OK， 这么说就是举例来说，如果说当你头很昏的时候哦，你可以蹲下来，头低。那如果说你是躺下来，你就脚抬高就躺，所以就是尽量头放得越低越好。那这样可以有时候可以争取一些时间。那还有时候，万一你如果你真的倒下去的时候，至少你不是头从高高的地方这样突然撞下来，撞到什么东西。所以头昏的处理跟心脏病发作，跟突然昏倒要急救。那如果真的要急救，那是别人要处理了。对啊，我那次在家里突然昏倒，我没有办法急救，因为我就是醒来的时候都血，因为我是这样子砰。然后我醒来的时候已经过一阵子了吧？哇，我那阵子鼻子超大的，因为我的鼻头直接撞地，然后牙齿撞破我的嘴唇，所以那阵子我就是这样啊。你有去查过吗？就是半冒头锤，对，然后可能又那个什么姿势型的低血压吧，低血压，因为我只是从床上起来而已，只是从床上起来就这样，哇，对，然后就棒这样子，然后家里没有别人，所以我就说你如果是一个人的时候，真的没有人发现，你就自己起来，发现自己怪怪的，然后赶快去检查什么。后来我就背那个心跳记录器啊，做一些检查这样子。OK， 对，不过有一个重要的，有时候比如说有时候经过心脏科的医师检查，也给你的药，比如说我们舌下含片，那真的要随身携带。有些人呢、就是临时啊，我气一下出气一下，或是我睡一下随便摆，结果我就发现有一个朋友就是这样挤着要去拿那个，我们一般讲的炸药那一串的这个，就是他就插的，这样他死的时候是这样。你说就差那一点点，对，他没有拿到，没有吞，所以这个。平常啊，如果你假设真的有心脏疾病了，医生给你的嘱咐了、交代了、你真的千万千万要听，医生也是为了救你，所以才跟你交代很多应该做的。而且应该是就是放在你自己拿得到的地方之外，也要家人都知道的地方。对。那平常还有刚刚那个哈，我刚一路在想，如果说诊断真的是姿势性低血压的话哈。通常你会有几秒钟的时间，可能就只有一两秒而已。所以当你觉得开始一点点头昏的时候，那时候你就要立刻保护你的头部。怎么保护？立刻蹲下来。立刻蹲下来，因为这样就算撞，那这你算运气很不错的。我另外有个病人哈，他跟小孩玩，那玩完就说：“来，爸爸闻闻看你的片片臭不臭？”一闻下去，就真的那么臭，就起来嘣就昏倒，就撞到了脸。那我们之前还有人哈，就直接一个整个撞下来，撞到桌角，眼睛瞎了。那还有人撞了，直接撞到脑出血。所以他昏倒，如果说你要保护了你的头部就 OK 了。对，就是说比较后面造成伤害是因为是撞击的关系。所以通常就有把握那一两秒的。对，一下，因为你那个是瞬间就黑掉了，你根本不知道，还来不及反应的。是，所以那个如果瞬间只要有一点点，给你一秒钟的时间，就赶快蹲下来，这是最重要的。了解，对这个我觉得要给大家一些生活，真的是一些小常识，对，知道怎么样保护自己，因为有时候的伤害。
害是无所不在，然后你要怎么样把那个伤害降到最低，这是非常重要的。那其实中西医上面的这个治疗也都不一样，对不对？我们简单来讲，对啊，那个其实要说治疗的话，其实有很多东西是一而二，二而一。嗯，那像那个像西医的，就是以西药啊，或者我们如果说发生血管有塞，我们就装支架啊，或开刀啊，或什么这些。那很多其实生活的保养啊，那些保养形态就是类似的。我们念的东西也是一样，不要生气，不要太累，不要熬夜，不要紧张，讲的东西都一样。所以说。有些是类似，有些又那个，还有很多药是从中医的中药这样拉出来的。对对，这还有很多，其实是很多西药也是从中药里面萃取出来。不过我要讲的就是说，我们比较直接建议性，就是说，即使真的有状况，我觉得中西医的合作是非常重要。是，该要装支架就是要装支架。有些人甚至有人还跟我讲说，我能不能不装支架哈？然后那你要吃中药，我说这个有风险性，所以我们还建议该做完支架，不是说做完支架你这个就永远无事。有时候你在生活上起居上这样，不过中医在看这个心脏血管疾病的时候有一些的差异性，因为为什么有时候是我们比较会看他的体质，你是肥胖性的，你是高血压性的，那你是贫血性的，妇女性的，他在用药，我们中医会提到说肺气虚啦，还有说肺阴虚啦，或是说心气虚啦，心阳虚，原因就他看你身体的实际状况，然后给他适当的一个中药来做调整。那也要了解，当这个病人如果假设他有心脏疾病，已经服用了相关的西药，那某些的中药就不得重复使用，因为这有时候会产生加成的作用，或是甚至有抵制的作用。不过我刚刚有跟那个洪医师提到，我们台湾有很多这外面的一些的食品有很多都是在网络上或甚至民间的传说。有时候我觉得他们的力量好像比我们医生的力量还大。我们跟他说你这不能吃，他还会觉得说你哪有说不能吃，这是保健食品。那我觉得说这应该是有医疗背景的人员来告知你，因为最重要也是希望你的健康。所以有些人呢吃了这个比如说我举个例子的话，如果假设你真的有在用抗凝血剂，那比如说我们举一个例子是中药里面的木耳，那它就抗凝血的作用，你已经在吃抗凝血剂的阿司匹林或是 TAPA， 那你现在或是 BOKI， 你现在又给它加这个，就产生加成之后，有时候反而造成更不好的这个现象出现。所以这个中西医，我也希望我们很多的西医界同道，就大家都互相要了解，其实中西医殊途同归，最重要就是要病人健康。没错，而且要相信专业，好吗？今天我们中西医联手帮你护心脏，希望你有一颗健康的心。谢谢两位医师，也谢谢大家的收看，我们下一次见喽，拜拜。